我觉得现在新闻也是会让我们很紧张。小朋友开始开学以后，每天都还是提心吊胆，每天都一个人中嘛，所以他们还是暴露在很危险的情况之下。呼吸道机能比较弱，真的很容易中。现在进入秋天，因为换季，容易就感冒过敏，起床喷嚏、鼻水一直狂流，或者是眼睛痒、喉咙干，都很可怕。因为现在你光是喉咙干，你就会觉得好敏感哦。然后我小朋友他们也是属于比较过敏体质的，从小就是皮肤是抓到破皮、鼻塞，会变睡不好，整个晚上嘴巴呼吸，他隔天早上起来就没声音，会咳嗽，他的旁边都有一坨一坨的卫生纸，很可怜。你换季也在打喷嚏是不是？开会的时候擤鼻涕，大家尴尬。我跟你讲，尤其是在这个节骨眼，你会发现你打一个喷嚏，马上有人会这样。其实你反倒不如想说，让他们抵抗力好一点，然后不要那么容易被传染，这才是根本之道。后来我才知道，益生菌是对过敏有帮助，所以要补充好菌，才能打击坏菌，打造良好的体质。元恒大300亿敏益生菌，我为什么会选它？是因为当我们有复方，它是市售最多身份认证的这个菌株，而且呢，它市售含量最高的菌数，就是改善过敏困扰，然后强化呼吸道以及免疫系统的益生菌。然后它特别加了这个东西，就叫做贝塔葡聚糖，可以增强体质和免疫力，还有降低呼吸道感染的几率。然后它也添加了医学期刊发表欧美公认的天然感冒药，就叫紫锥花，它就是一个很天然的一个保护的屏障。维他命 C 也很好，它也帮你加在里面了，所以真的是大推荐。然后也是非常的好吃。它这个就是维他命 C 的味道，贴一包就可以了。你看小西打，他吃了之后，你看他现在真的没有那么鼻塞，睡得好好的，有吃就有效。因为现在非常时期，一定要非常的保护，所以老老小小大家都是可以来吃。那这一款我真的非常的推荐，元恒大的300亿敏益生菌，真的你试试看。